跟大家沟通。每一天接受那么多爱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还你们。有那么多男的，老的我，我爱你。但是没有关系，我真的喜欢。不管怎样，我这一次演唱会，我从第一场到现在最后一站，我听的最多的就是一个爱。真的谢谢你们的爱。谢谢你们的青春，我们在你们那边，我在你们面前，我也找回我的青春。从第一秒钟到现在，我听到的掌声是我最好的礼物，谢谢你们。记得要健健康康，平平安安，对身边的人好一点，对世界好一点。掌声响起来，我心更明白，你的爱将与我同在。掌声响起来，我心今天是不是很盡興啊？沒想過那麼快啊，好像還沒玩完那樣。你看大家都剛剛好像剛剛開始。會不會不捨得啊？會啊。完世36場有沒有話想跟自己說啊？剛剛完成了個第一段，第一階段，我希望這個是一個開始。但是我可以剛才說的，就是如果你問我什麼最好的，我覺得觀眾最好。